大家新年快乐！大家新年恭喜！2022年各位代志拢可以过去。面对新的一年2023，祝福您兔耀主恩，平安蒙福，凡事丰盛哦！祝福你有美好的一年，丰收的一年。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 ，Never too late to love。是我们人生总在龟兔赛跑中，谁都想赢，哎呀，但是爱最重要，比输赢更重要哦。Never too love，never too late to love。哦，对，常常会说错，没关系，真的爱最重要，爱不怕太迟了。祝福你新年快乐，平安喜乐。2023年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，鸿兔大展，还有恩典有车，稳定不村。2023，耶稣爱我，耶稣爱我，耶稣爱我 God loves you too。 God loves you too。 ，God loves you too。新年快乐，大家恭喜新年快乐！在2022年3、2、1， 2023，没完。3、2、1。2023。